我喜欢唱歌，所以就刚好有这个机会，我会一点，所以让大家在打球之余也有办法放轻松，对，放松心情。踏进来的时候哇了一下，很大声。你呀？哇！哦，没有，我就想说，我想要试看这边的回音如何。是这样吗？对啊。还蛮回音的。踏进来的感受是什么？上次是13年嘛，牛棚捕手，可是现在要上去比赛，就很期待，对吧？也很兴奋，没有什么不一样，就棒球场。对，然后很期待就是日本他们打满场的时候那个应援的，那我会感觉蛮期待的。